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。今天这期要分享的内容是，去了日本才发现，遍地长裙子加平底鞋，却精致不压身高，洋气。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穿衣打扮从来不只是为了取悦他人，更是一种生活态度的体现。对于中老年女性而言，真正高级的穿搭不在于盲目追求年轻感，也不需要刻意扮老，而是恰到好处地展现气质与自洽。而这一点，日本女性给了我们很好的启发。她们不依赖浮夸的造型来吸引目光，也不执着于时尚潮流的标签，却能在日常的穿着中传递出温婉、得体与精致。尤其是那一身长裙配平底鞋的组合，乍看平凡，却饱含巧思。在日本街头，你会发现，哪怕是身高不高、身形纤细的女性，也能将这一套穿搭演绎得从容大方，毫不压身高，反而更显灵动与优雅。这期咖啡屋，我们就一起来看看，日本女人如何用最朴素的单品，穿出最动人的气质。一、学习日本女人穿长裙，选款一定要到位。一、版型合身，不紧身也不臃肿。不得不说，日本女人无论是年轻人还是老年人，在身材方面都管理得十分到位。但在穿搭上面，她们也不会刻意地选择紧身衣来展现自己的身材，当然也不会选择很宽大的服装来遮掩身形。挑选裙子时也是如此，很少选择过于紧身或宽松的版型，腰部纤细的部位收缩，略微有肉的部位宽松，整个服装张弛有度。尤其是对于小个子或微胖的女性来说，有腰线加流畅的版型，才能穿出高瘦感。像连衣裙的话，选择收腰加放摆的款式，这里要注意腰线的位置选择技巧，将双手自然垂放，腰线在手肘的位置最佳。对于半身裙，我们要根据身形选择合适的版型，像小个子的话，选择直筒 A 字版型，更利落显瘦。而腰腹部有肉、腿粗等女性，选择伞裙、宽摆裙等，遮肉显瘦的效果会更好。二、长度选择很精准，不显拖沓。日本女生之所以选择长裙，也是有两个方面的考虑。一是她们的贵族文化导致腿型普遍不好看，长裙能够遮掩一下；二是长裙的风格更知性，无论是日常穿搭还是正式场合都不会出错。所以我们很少会看到日本女性穿短裙，大多数选择的裙长基本都在膝盖以下，这个长度适中，穿起来也很有气质。当然，她们对于裙子长度的把控也非常到位，像有些小腿比较粗的女性，就会选择长度在小腿中部或者脚踝的位置，修饰效果会更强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对于长度在脚踝的裙子，版型上不能太过宽松，像伞裙就不合适了，直筒版型才是最优选择，而且长度上也最好能完全的露出脚踝，这两者相结合，才不会因为长度而显得拖沓笨重。三、面料不软塌，要有硬挺感和质感。裙子穿着有没有气质，和身材不成绝对的关系，而在于面料的选择。即便是你身材非常纤细，但若面料过于软塌，也一样会显胖邋遢。比如说像轻薄贴肤的三簇酸半身裙，看着很高级，但是这种裙子很突出腰腹部，上衣塞下装很容易出现褶皱，而且走起路或风稍微吹一下，就很容易将胯部、腿型等都暴露出来。而对于微胖的女性来说，只要材质选对，也可以穿出显瘦效果。显瘦的裙子，其面料是带有一定硬挺感，比如棉加涤纶混纺，
西装面料、雪纺等，材质柔软，但上身效果挺阔有型。对于雪纺材质的裙子，在设计上可以结合小褶皱的百褶裙款式，不仅不会增加横向宽度的视觉感，反而有收缩的效果，让穿搭造型显得更加纤细。4. 颜色简约不花哨，时尚且百搭。长裙是中亮感的服装，若是搭配鲜艳的色彩，亮感就会更大。对于五官亮感小的女性来说，显得过于厚重了，很难驾驭，且稍不注意就会显廉价俗气。反之，浅淡色会更有轻盈感，更适合亚洲女性。因此，裙子尽量避开鲜艳的印花款式，以轻、浅、雅的浅淡色为首选。像这种底色简单、印花不复杂的款式，能轻松摆脱油腻感。当然，对于印花裙子也不是不能穿，而是要减小面积，比如说选择碎花半身裙，面积小又远离面部，对整体的影响并不大，也能起到提亮的效果。2. 长裙配平底鞋还显精致，细节很关键。不少人觉得平底鞋加长裙容易显得拖沓，但实际上，只要注意几个穿搭细节，不仅不会压个子，反而更能衬托出一种优雅与轻盈。特别是对于小个子或身材偏娇小的女性来说，掌握鞋款的挑选原则尤为关键。1. 想穿的精致，优先选择鞋底偏薄、露肤感强的款式。想要营造出清爽利落的视觉感，鞋款本身的轻盈度就很重要。选择鞋底较薄的小巧平底鞋，比如前口乐福鞋、芭蕾鞋、细带凉鞋等，不仅能自然露出脚背，增强透气感，还能在视觉上拉长腿部线条，让整个人看起来更加挺拔修长。另外需要注意的是，虽然是平底鞋，但也不建议选择完全贴地的纸片鞋，带有约1-2厘米小跟的设计，既能缓解行走时对脚部的压力，也在无形中起到了修饰腿部比例的效果。舒适与显高兼顾，鞋头的选择同样关键。脚背较宽或脚型偏厚的人，适合选择圆头或方头设计，更能修饰脚部线条。而脚踝略粗或想拉长腿部比例的女性，则可以尝试尖头或杏仁头的款式，利落干练也更显气质。2. 想穿得休闲舒适，选择鞋底偏厚、设计简约的款式。虽然穿裙子不配运动鞋常被强调，但其实并非完全不能搭配，关键在于选对风格。相比运动感过强、配色复杂的球鞋，那些设计简洁、线条干净的轻运动系平底鞋，反而能与长裙形成和谐的日常感。像德训鞋、经典帆布鞋、小白鞋这类鞋款，通常鞋底厚度在2至3厘米之间，既能提供良好的支撑感，又不至于显得沉重笨拙。搭配剪裁利落的纯色半裙或棉麻长裙，既舒适实穿又充满呼吸感，是许多日本女性夏日街头常见的造型。同时建议避免色彩过于鲜艳或装饰复杂的设计，尽量选择白色、米色、卡其色等基础色调，更能体现出整体穿搭的干净与克制，也更符合中年女性低调温雅的气质取向。3. 看日本女人亲身示范长裙加平底鞋穿搭，技巧一：强调腰线，优化比例。日本女人在穿搭上面非常讲究，看似平淡的造型，其中却隐藏了很多细节。在裙子加平底鞋的穿搭中，首先就是强调腰线，利用腰带、明暗结合等方式来划分身材比例，拉高整体的重心，整个人有向上提的感觉。不管个子高不高，都不会影响整体的美感。
技巧2，拒绝拖沓厚重，要适当留白。另外，日本女人虽然不穿短裙短裤，但是她们也很注意留白。所谓留白，就是包裹性不要太强，要有所露。比如说像她们会选择 V 领、大圆领、无袖等设计，露出脖子、手臂，化解上半身的臃肿感，又或者是露脚踝，让下半身更清爽利落。这种不经意的露肤既不会博人眼球，又能让整个造型才避免拖沓厚重。技巧3，同色搭配，视觉上更显高。对于裙子在和平底鞋的搭配，一定要运用好配色技巧，不仅能让我们摆脱路人感，也是在细节取胜的关键。比如说像裙子与鞋子在颜色上统一，采用同色系的搭配方式来延长纵向比例，同时在细节处增加造型的亮点，整体也更有一体感。技巧4，配饰点缀，增加造型精致感。对于裙子与平底鞋的搭配，想要穿得好看有气质，也离不开配饰的点缀。尤其是像帽子，不仅可以遮掩，还能完整整个造型。像这一身简单的黑白印花裙，搭配一双凉拖鞋，一顶渔夫草帽，让风格更松弛，更有特色。4，夏天多巴胺长裙火出圈了，减龄时髦太好看。如果要为这个夏天挑选一条令人心动的长半裙，那么多巴胺色系无疑是首选。粉色长裙的美与年龄无关，粉色历来是女性衣橱中的温柔代表，它可以轻柔的如晨曦微光，也可以浓郁的像盛放的玫瑰。每一种粉色都藏着不同层次的女性魅力，或甜美，或优雅，或知性。淡淡的樱花粉色自带少女气息，却并不轻浮。搭配一件卡其色短袖上衣，恰如其分地中和了粉色的甜感，反而更显知性温婉。这种配色温柔却不失格调，减龄不装嫩，十分适合追求低调精致的女性。轻熟风格的女生推荐尝试茱萸粉色的长裙，这种颜色温柔而不寡淡，明亮中带有柔和的力量。搭配一件白色的一字领衬衫，既显青春清新，又不失女性温婉，轻松打造出清纯与浪漫交织的仙气感。而对于更成熟一些的女性来说，在粉色长裙的搭配上，建议选择白色、浅灰或黑色等基础色上衣，既提升整体质感，也更衬肤色。例如一件白色针织衫，配上玫瑰粉色印花长裙，配色清雅，裙摆轻盈飘逸，不动声色间流露出夏日特有的浪漫情怀。若偏爱更浓郁的色彩，不妨选择一条材质轻薄的玫瑰粉伞裙，色彩温柔而不失深度，走动间裙摆轻晃，如夏风拂面，自带优雅韵味。若是更深一度的玫瑰粉长裙，搭配白色或黑色简约上衣，更能突出气质的端庄和成熟，耐看又不过时。清凉感十足的蓝色系长裙也是夏天的绝佳选择，蓝色自带视觉降温效果，清爽安静，是yen系风格女生的首选。无论是条纹、格纹还是素色蓝裙，都能展现出一种干净通透的气质。水蓝色长裙温柔之中带着一点清冷感，尤其适合肤色偏暗的女生。与白色或同色系上衣搭配，不仅显白显精神，也营造出阳光下的清新气息。比如用白 T 恤搭配水蓝蛋糕裙，简单大方，自带校园风的活力与纯真。若想更具层次与高级感，不妨试试克莱因蓝长裙。这种被誉为最蓝的色调，在视觉上非常吸睛，知性中藏着几分冷艳，
搭配一件同色系背心，蓝的深浅交叠，宛如海天一色，既显气质又极富层次感。而藏蓝色低调而内敛，散发出安静的高级感。选择一条藏蓝色飘逸长裙，搭配同色背心或衬衫，气质自然流露，整个人仿佛沉浸在自己的节奏中，不被外界打扰，温婉中透着坚定。减龄就穿黄色长裙，黄色是光谱中最明亮的颜色，自带快乐波长，可以快速激活大脑的愉悦中枢，释放多巴胺，让自己的心情变得好起来。夏天可以选择一条黄色的赫本裙，特别有女人味，搭配浅灰色的背心，多了一些清凉高级的味道，很显优雅气质。日光黄色的半裙很亮眼，比较适合正式一些的场合，可以让你在人群众中脱颖而出。可以搭配帅气利落的白色衬衫，增加了正式感，既醒目又高级。也可以搭配黑色或是深灰色的 T 恤衫，降低黄色的明度，穿起来既明媚可爱又显得高级。日常生活中，如果觉得日光黄色太亮眼，可以选择饱和度偏低一些的姜黄色长半裙，更温柔些，特别有女人味。黑色背心搭配姜黄色的雪纺百褶裙，简约中透着温柔感，同时又清凉飘逸，很适合夏天。热烈复古的红色长裙，红色是多巴胺色系中最具张力的颜色，它浓郁而醒目，又带着复古的腔调。它既是复古女神的战袍，也能成为现代女生的时尚宣言单品。浅卡其色的 T 恤衫搭配番茄红色的亚麻长裙，典雅中透着高级的质感，又有一种慵懒的氛围，很适合下午茶。红色的直筒裙可以上班穿，醒目又透着贵气感，直线条的剪裁穿起来更端庄得体。黑色或是灰色的短袖搭配嘉年华红色的直筒长裙，知性中透着优雅的高级质感，上班穿可以让人一眼记住你。番茄红色的赫本裙带着浓浓的法式风格，俏丽又浪漫，搭配简单的白 T 或是黑白条纹衫，显得格外青春靓丽，赚足回头率。4. 答应我，鞋子最好选这3种款式，洋气百搭，多穿几年也不过时。无论哪个季节，鞋子的选择始终是穿搭中的重要一环。不合适的鞋不仅影响整体造型的协调性，更可能直接影响到行走的舒适度与身体健康。尤其是夏天，天气炎热，选择鞋子时更应注重透气与轻盈。但不少人一到换季就容易挑花了眼。其实挑选夏季鞋履并不复杂，只要避开一些容易踩雷的款式，选择经典实用的款型，就能兼顾舒适与美感。今天就为大家推荐3类适合夏天穿的鞋履，同时也提醒大家避开几种常见误区。推荐款式1：轻薄透气款，远离闷脚感。夏天最怕的就是闷热黏腻，尤其双脚如果被厚重材质包裹，会变得更不透气。像一些包裹性很强的鞋款，如全包式运动鞋、皮质短靴等，即使材质再轻薄，仍难逃闷脚的命运。例如，有些人在夏季仍选择穿靴子，虽然设计感强，但整体材质厚，包裹度高，并不适合高温天气，反而容易导致出汗、起泡，降低穿着体验。类似厚底运动鞋虽然时尚感强，但也容易在高温下显得沉闷、不透气。建议将这些鞋款留给更适合的季节。推荐款式2：脚感舒适为先，远离挤脚磨脚，比如尖头鞋、细高跟。鞋子是陪我们走路的伙伴，舒适感应该始终摆在第一位。
很多女性为了追求显高显瘦，选择了尖头鞋或细高跟，但这类鞋型常常挤压脚趾，容易磨出水泡，走路时还可能因为重心不稳而造成不便。尤其是那种恨天高的鞋型，看似时髦有气场，但一旦穿上后脚步不适，连最简单的日常出行都成了负担。如果不是出席特殊正式场合，建议选择适当跟高、脚背贴合自然的鞋款，既显高又不牺牲舒适度。推荐款式3：简洁耐看为佳，远离繁琐设计感，避免选择大面积装饰、水钻、蝴蝶结等设计。有些鞋子为了追求独特感，在设计上加了很多心思，例如鞋面上大面积花朵、水钻、夸张的蝴蝶结装饰等，看起来闪耀夺目，但在日常生活中却往往显得用力过猛。这类鞋子不仅难以搭配衣服，稍不注意就容易显得精致土，而且复杂的鞋面设计在行走过程中也可能带来不适或磨损。夏季更推荐简洁大方、线条清晰、色彩耐看的鞋履，既好穿也更百搭。以下3类鞋款不仅实穿百搭，还能帮助我们在炎热的夏天中兼顾清爽与优雅，值得每一位注重品味的女性收藏。第1类，凉鞋类。夏天怎么能少得了一双合脚又透气的凉鞋？特别是一字带系带凉鞋，不仅具备良好的稳定性，不易掉跟，还能巧妙地修饰脚踝线条，视觉上起到显瘦加拉长腿部的双重效果。更贴心的是，这类凉鞋可调节松紧，能够适配不同脚型，穿起来更加贴合与舒适，实穿性极高，优雅之中又带着一份灵动。如果你注重日常行走的舒适感，平底凉鞋是非常适合夏天的选择，尤其适合外出、逛街、散步等日常场景。建议优先选择材质柔软的真皮款式，不仅贴合脚面不闷热，也更不容易引起异味。鞋面设计上以简约为主，避开过于复杂的水钻或蝴蝶结装饰，让整体造型更显轻盈自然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坡跟款式虽有高度，但厚重感强，鞋型笨重且早已不符合当下审美，建议谨慎选择。第2类，休闲鞋类。近年来大热的德训鞋已经成为日常休闲场合中的万能选手。与传统运动鞋相比，德训鞋往往采用皮革与帆布拼接材质，设计感更为简洁，色调多为白、米、灰等基础色系，穿着更显利落干净，也更经得起时间考验。虽然这类鞋型的增高效果不如高跟鞋明显，但胜在轻便不压身，懂得搭配的话，依旧可以穿出显高显瘦的视觉效果。比如搭配9分裤或露脚踝的半裙，整体比例自然更加修长。第3类，单鞋类。一年四季都能穿的鞋肯定包括单鞋，前口的设计能露出脚背，增加搭配的呼吸感，和高跟鞋一样拥有女性化的元素，会显得很有气质。但要是想增高，大家最好选粗跟单鞋，5厘米以下的高度才舒服，比细跟更稳当，又不会影响搭配的增高效果。还有乐福鞋，这双经典的鞋子也是一年四季的万能款，穿脱方便一脚蹬是它最大的优势。上班通勤穿很节省时间，日常出门简单搭配一下，也能展现出好气质，轻便好走路。真正会穿鞋的人，从不只关注鞋子的外形，而是懂得如何让鞋履与整体造型相辅相成。穿鞋不仅是风格的呈现，更是对细节的用心把握。如果你也想在夏日穿得更得体更出彩，不妨从以下3个小细节开始留意。其一，平衡整体的亮感。
一倾斜轻更清爽。量感说的不是重量，而是穿搭在视觉上的厚重感。夏天若选择了垂坠感较强或剪裁复杂的裙装或上衣，夏装的鞋履就要尽量轻盈简洁，比如平底凉鞋、前口单鞋，这样才不会显得累赘或拖沓。相反，如果衣服较为简洁，鞋子便可以选择带一点细节设计的款式，用于丰富整体层次。穿搭的精致感往往就藏在这种轻重有度的拿捏中。其二，巧妙露肤，改善身材比例。对小个子女性而言，夏季穿搭的留白尤为重要，适当露出腿部或脚踝，不仅能增加呼吸感，更能从视觉上延伸身形比例。短裙配前口鞋，或选择带开叉设计的长裙，都会让下半身看起来更轻盈修长，避免因过度遮挡而产生沉闷感。记住，露肤不在多，而在刚刚好，一点点的留白就能让穿搭更显松弛有致。其三，色系协调，打造视觉统一感。鞋子的颜色若与整体穿搭脱节，很容易打破视觉上的流畅感，特别是当你选择了浅色系服饰时，若搭配深色鞋款，不仅色调突兀，还会人为截断腿部延伸，显得比例不佳。更好的方式是选择同色系或近色系搭配，例如白配米、灰配杏，色调保持轻柔一致，不仅穿得显高，更显气质大方。同时，全身配色控制在3种以内，更易呈现出整体的和谐感与高级感。穿搭从来都不只是关于时尚，它更像是一种无声的自我表达，是我们对生活态度的映射。对中老年女性而言，优雅不是刻意追求的结果，而是源自于对自己身材的理解，对自身气质的沉淀，以及对日常生活细节的用心打理。一条合适的长裙，一双得体的平底鞋，或许并不耀眼，却能悄然流露出一个女人的从容与修养。就像日本女性所展现的那样，她们不喧哗不抢眼，却总能在人群中留下温婉恬静的身影。愿我们都能在岁月的流转中，学会用穿搭去滋养心境，让衣着不止于遮体，更成为一种与生活和解、与自我和鸣的方式。美不一定要惊艳，但一定要真实、舒适、自在，这才是我们一生中最值得拥有的风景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欢迎留言和投稿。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